前的人类呢，最大差别就是在这个地方。所以呢，第一件事情实际上是食物的关系。我们现在工业化的食物，而且呢，很多爸爸妈妈怕小朋友吃太慢，咬不下去，还有那什么叫做食物剪刀。我不知道各位小时候有没有看过就是那个就是一些剪刀专门剪食物的把小朋友的食物呢再剪得更碎一点，比较好咬。实际上你在剥夺他的这个口腔肌肉的这个训练。那更糟糕的是什么呢？口呼吸。我觉得这个口呼吸实际上是更严重的。你可以这样想象我们之前在生理都有提过，我们侦测气流的神经主要在鼻腔。尤其是第一对脑神经，大家的第一对是什么？就是嗅神经嘛。嗅神经分布在哪里？分布在我们的主要在鼻腔，在口腔的地方只有一点点而已。所以呢，它这分布在那个位置，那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我们大脑的呼吸调控的一个重要的 mechano receptor。所以呢，这个 receptor 有受到足够的刺激，我们的大脑的感受就是舒服的，你有足够的 air flow。那脸部就是三叉神经我们之前讲过。那万一这个人呢，其实鼻子不通，他用嘴巴呼吸，所以一个完全健康的人，你把鼻孔塞住，他很快就会觉得dyspnea。那除非他从小常常鼻子都阻塞，所以他慢慢就只好发展成呢用嘴巴呼吸的方式。那用嘴巴呼吸的方式，我们之前有提过嘛？你一旦你的鼻腔没有那么通的时候，你就会比较依赖什么？脸部的三叉神经能够受到刺激，所以这样的人呢，很常见的就是戴口罩会特别不舒服。如果你鼻子本来就是很通的人呢，你不会那么依赖脸部要能够风能够吹到脸。所以呢，我们就可以看到能够用鼻子呼吸的小朋友，我们现在讲的是小朋友他在牙齿在发育的时候，他能够用鼻子呼吸，他很自然的什么？他的舌头呢，可以自由自在的在嘴巴活动。那用鼻子呼吸，他嘴巴闭起来嘛，所以他舌头呢是可以好好的靠在他的上颚的地方这个所谓的hard palate。那靠在上颚的地方的时候呢，他这个上颚在整个脸型在发育，尤其小学阶段在发育的时候，他的上颚就可以好好的怎么样？好好的往前。然后呢，长得比较宽，所以整个上颚的这个两边的牙齿的这个距离呢就有足够基本上这个我们叫做小臼齿的这个两个的距离呢，至少要在42mm 的宽度那这样的宽度，所以它上颚会长得比较平。如果呢舌头是掉下来，因为鼻子不通嘛，舌头掉下来的话呢，这个上颚没有一个舌头往上顶的这个力量的时候，它的这个上颚两边牙齿会变窄，越来越窄，甚至会小于30mm 3公分以内。那越变窄的时候呢，那上颚就怎么样？变窄就好像那地板就翘起来。我们指的是说翘起来就相对它鼻腔都比较窄。那翘起来的话呢，那个鼻中隔呢本来是顶上去的嘛，所以鼻中隔那骨头呢就会歪掉。所以有一些呢鼻中隔弯曲就是这样来的它不是，当然很多人鼻中隔弯曲不是什么，当然不是受伤的，就是因为什么口呼吸。那你也可以这样想那为什么会这样？因为鼻子不通嘛。那鼻子不通，你嘴巴打开，那在发育的时候上颚没办法好好的很平的长，就会顶上去。那顶上去呢又弯弯曲曲就更不通了，所以这个就会造成一个很可怕的什么恶性循环。然后到最后呢这个牙齿的两边牙弓呢就变得很窄，也没有出去，所以呢前后径不足，左右宽度也不够，那牙齿呢就会乱。所以呢你会发现，你如果仔细去观察在路上你要看的很多小朋友，他在小学阶段很多小朋友都很可爱那牙齿呢也有开始慢慢有一点在长那慢慢在一开始都还是蛮平的。然后到了小学，到差不多接近大概5、6年级之后，你就会注意到他牙齿呢，你就注意到有的牙齿开始就不太对了开始就会什么前后排没有那么整齐。为什么呢？因为牙弓呢空间不太够，可是牙齿还在长就开始不够了。那这个时候呢，到了国中、高中之后呢，就开始会看到这个比较不整齐的牙齿